欢迎收看《台湾真善美》，我是胡凯纯。台湾一年四季都能品尝竹笋料理，尤其云林斗南的乌壳绿竹笋更是远近驰名。这种面积占全台竹笋超过一半，农民欧明志不用化肥和农药种植出来的乌壳笋，不仅脆嫩鲜甜，每一只都超过 1.5 公斤重，形状还有点像金牛角，十分粗壮。每年可以生产大约6万公斤的竹笋。他所耕作的这片竹林还是保育类动物侏罗树蛙和南海溪蟹的栖息地。带你来看他是如何种植出与大自然共生的乌壳绿竹笋。来，加油。铲笋要快，不然要割到什么时候？我们从早上四点起来割，我四点就起来刮，啊刮了，我一定是透早的高啊。你早上采起来，它那个比较新鲜，不比较好啊？竹笋受到阳光的照射，很容易产生苦味。不一没到采笋日，欧明志就要和时间赛跑，赶在中午之前把还没有冒出头来的乌壳绿竹笋给挖出来。我们先敲啊。用刀把它敲一敲哈，那个敲到那个声音硬硬的哈，咔咔，这个声音，这不一样的，它就是有笋子，哈，它只是长短而已，哈，声音不一样。这边比较硬一点，这样。嘿，它就是硬了，这个稻草的声音啊，跟这个笋子的声音就不一样了。挖竹笋就像在挖宝，欧明志和儿子欧文龙手持尖锐的笋刀，不停拍打地面上的黑布，仔细聆听发出来的回响声。如果听不清楚，还要用手去触摸，才能找到埋藏在地底下的珍宝。对啊，要拍呀，压啊，哦，要压到我们用手感觉呀。以前有没有很常失误过，没有摸到这样子？都会啊，对，都一样都会啦。所以每天来挖那个笋，就像是在寻宝一样，是不是？对，他一看一打到就知道了，不用寻宝了。他有没有哈？一拍就知道了。才刚被挖出来的笋子，外皮乌黑发亮，微微的弯曲，看来就像是金牛角，十分粗壮。这是乌壳绿啦。好啊，它是介于哈麻竹笋跟绿竹笋中间，所以它这次虽然是中等的，中等，嘿，特级品呐、啊，特级品割起来就是跟牛角一样，这不是割这样长短，这刚好，哈、哦、啊，如果太长了，它就不会像这个牛角一样弯弯的了，它就直直的了。欧明志挖竹笋有一套独到的方法，他会让笋子待在土里两三天，等待养足精气之后再迎接它出来，这样笋子才能长得像金牛角一样饱满粗壮，卖相好，价格也比较高。因为我弄差一灯，因为伊在我的空间成长的空间比较大，伊的笋啊要发，吼，伊的胃痛出来才袂去烧，随烧浸着安尼啦。清晨的竹林里，小动物们用自个的歌声迎接新的一天。清风微微的吹拂，竹叶随着微风摇曳着。这是有机会。哎，你是不用农药吗？农药现在已经少用了啦。嘿，不用农药，友善就不用农药了。生态啊，现在都生态都讲究说要做友善的、啊。在这片友善耕作的土地上，藏身了一群身上披着翠绿色衣裳的小动物——侏罗树蛙。它们身形小巧，眼睛大而明亮，仿佛是绿丛里的小精灵。我们这里是哦，侏罗树蛙的产区啦。哦，只有我们这边跟嘉义才有侏罗树蛙。哦，啊，这里还生态。恢复很多了，不用农药，伊都遐个物件都袂死啊。咱若用农药，算讲哦，你鸟啊啦、蛇啦，迄个来，因为你个农药啊喷洒着，伊就死啊，拢无都无法度个对啊。
欧明志很爱惜竹林里的一草一木，不忍看见小生命受到伤害，于是他改变上一代的惯性农法，采用友善方式耕种这片园子。所以他的竹林不仅有可爱的侏罗树蛙，还有经常出没的南海溪蟹。这种黄褐色的小螃蟹有着一对硕大的螯足，是台湾独有的宝贵物种。有它们的存在，就知道这片竹林是一片生机盎然的生态宝地。云林斗南是台湾最早种植乌壳绿竹笋的地方，这里土壤蓬松，含有微量元素，最适合竹笋的生长。种竹笋欧明志可是经验老道了，不过回想当初他会接手老爸的竹林，其实是出于无奈。这个时阵是成衣裁剪啊，工厂的成衣裁剪啊，啊，回来因为921大地震啊，啊，咱的单都外销的成衣这些外销的单拢吸进啊，无订单嘛是要想办法，咱唔再落去。差点啊！30年前，欧明志是成衣厂的裁剪师，他设计的西装和衬衫外销欧美，当时他收入优渥，令人称羡。只不过后来随着工厂外移，他只好回故乡，挽起袖子帮家人种竹笋。我摸了3-4年，人家才教的啊！一开始去看，人家都不教你啊！哎，哥没有损失啊！那时候就是咱拢唔知放，未晓啊，无人教，咱头嘛唔捌啊。嘿，还有谁在帮帮啊？甲咱教咱都在遐慢慢啊学啦。原以为回家可以轻轻松松接手竹林，没想到接了之后才发现，爸妈种竹笋完全凭感觉，没有任何数据可以参考，让他感到相当无助。慢慢的就知道，啊，无你头啊，孙啊，咱像安尼在挂，头在挂，咱挂一下，2礼拜、3礼拜都拢无孙啊。啊，人因咧有通挂，人因咧一挂，我都挂半年。啊，咱就是未晓，咱就出一支，他就甲挂一支，出一支就紧甲挂起来，出来就紧甲挂起来。没有。由于不懂得留下竹笋根部调节产量，所以每采收一次，竹笋就再也没有冒出来。当时产量少到根本没有办法供应市场，但他不甘心，也不想放弃，一次次从失败中学习。慢慢的产量逐渐稳定，才成功从2分地逐渐开拓到2甲地的面积，算一算足足有48个篮球场的大小了。笋刀手握住锋利的菜刀，如同一道道闪电劈向笋子的头部，他的动作快速又准确，是因为他知道时间就是金钱。笋子采回来之后，一定要赶紧分级包装，要不然失去水分、纤维变老，价钱就不漂亮了。那个竹笋我们回来，分分级、分碟啊、碟小、U A、甲量的分四级。那之前采的时候有没有更大的？然后公斤数？有啊，有一点，有那个公斤是差不多3公斤的啊。那算是最大了。对啊，它修起来差不多3公斤，那就最大了。这只竹笋沉入冰水里冰镇，浸凉了每一寸纤维，每一只都粗壮饱满，可食比例相当高。你要保鲜，阿姨在冰，先吼，你冷起来，冰我冷落去吼，因不再比较刮去，才不会老掉了。这个是一桶是哦，800公升的水啊，差不多可以放400公斤左右。种笋子20多年，如今欧明志已经是云林斗南产量前3大的农民，每年可生产大约6万公斤的竹笋，都是许多客人嘴里的美味珍馐。云林斗南栽种乌壳绿竹笋占全台湾1/半以上的面积，产量之大，就连知名连锁中餐厅和便利超商都能品尝到它的美味。一掀开锅盖，笋香排骨汤，浓郁的笋子香味飘香扑鼻，笋片吸收了排骨高汤，多了分淡淡的肉香滋味，吃来清脆鲜美，是一道令人回味的汤品。另一道简单淋上美乃滋，就是炎炎夏日里的开胃菜，冷笋沙拉吃来有点类似水梨的口感，清甜爽脆，每一口都消暑开胃，超煞脆。一滴，2滴，3滴，
欧明治的笋园范围广阔，每一天都有笋子探出头来等着被采收，一个人要照料这一大片的竹林实在忙不过来，幸好儿子欧文龙回家帮忙才减轻他的负担。到多大？两甲地了啊。对，一定这样子来来回回这样去，然后跟采收不会很累吗？做事就是这样，要怎为了要累就是这样，要来再说话添他跳马出来做啊！我原本在台中工作啊，刚好离职回来就帮忙，啊帮了帮了就越种越多，把就越租越多，他就走不掉了。对，很忙吗？不会觉得很忙。种笋子，爸爸你不要再租那么多地，现在两甲地了。对啊，我跟他讲，他还是一直租啊，我也没办法。即便心里藏有一丝不满，但欧文龙很心疼爸爸，每天一早就要到竹林里采收笋子。为了分担家人的辛劳，他认真学习，希望及早成为爸爸的得力助手。对啊，他要做很好啊，有人要倒做是上好的啊，佮快活啊，唔则唔免那艰苦啊。因为即马差来经济效益，就是差孙啊较好安尼啦。因为平平稻田，他就没有那个笋子的效益好啊。做工啊，那无工可以做，就是做这个啊。孙阿翁挂呢，因为养家糊口是挂孙阿哥会使啦。曾经在都市里追逐梦想，却因为大环境变迁被迫离开最爱的工作。欧明治选择回乡种笋子，30年的光阴，他没有抱怨命运的安排，反而很珍惜老天爷给他的一切。欢迎回到台湾真善美。短短几年内，来自秘鲁的印加果已经在全台创造出将近1000公顷的种植潮。70岁的退休工程师李盛堂工作了大半辈子，不把退休金留着游山玩水，反倒拿出500万元回到故乡美浓，当起印加果农，从采收到榨油全都一手包办。他说，坚持的这条路上是孤独的，家人不谅解，强烈反对，说他讲不听。为什么这位老顽童会如此的一意孤行？其实起因于他患有失智症的母亲。带你来听他的故事。哇，好多啊！这个果荚呢，从开花、结果、出成型、授粉成功，到这个果干，这个叫成熟啊。夏天要3个半月，冬天要4个半月。好，所以呢，夏天的时候产量是比较大的。赶在雨季来临前，两个迈入古稀之年的老人家带着农民忙着采收。水分比较大，6.5。藤架上结实累累，万绿丛中藏着一颗颗宛如晒干的小杨桃，长相不但像星星，还有点神似重要的八角。其实它们全是产自于南美洲秘鲁的印加果。印加果呢，它是全年都在开花结果，它比较适合阳光充足，然后温度比较高的地方。2、4、6、7哦，这个七瓣的，你看，仿佛找到幸运之星，大伙儿啧啧称奇。原来七角形的印加果在农场极为少见，4瓣5瓣才是大宗。剪这个枯枝呢，就是让这个更通风啊，然后剪掉以后呢，它会冒出新芽啊，然后它就开始开花结果。印加果属于多年生的藤本植物，从一小串花授粉成功后，大约15天就能结成绿色的小果，等它转为咖啡色就能采摘。更特别的是，李盛堂说，园子里有很多好朋友，总喜欢在他忙碌时过来凑热闹，但这时我们早已吓得惊声尖叫。拍你的，后面有一只一样的，老板。等一下，我来抓下来。老板完全不怕哎、欸，他超很快耶、欸。所以老板那种虫很多吗？很多，好蚂蚁啊，蜘蛛啊。这一亩田三分地，看似惬意的退休生活，其实是李盛堂这辈子从没想过的。正因为李盛堂坚持不撒农药、不用除草剂，完全采用无毒友善栽种，园区里不但生态丰富，就连小鸟都来筑巢。当初会接触印加果，
全是因为他的母亲。我妈妈从70岁开始就罹患了失智症，然后活到95岁过世。我深深感受失智症造成的社会成本实在太高了，而且对家庭的和睦，真的哦，一个人得病，全家都变天了。长达25年的切身之痛，让他更加害怕，会不会自己有一天也难以幸免？我妈妈的兄弟姐妹4个人全部都是失智，所以我很担心我妈妈的 DNA 的失智的 DNA 这么的强，我被遗传的几率是蛮高的，所以我就特别对我的健康特别的关注。为了健康，李升堂首先关注吃进嘴里的油品，什么油品他都愿意尝试。一个因缘际会下，发现进口的印加果含有丰富的 Omega-3， 还为此做了个小小的测试。我买进口的印加果的果仁回来榨的油，它的酸价是2.95，你知道我自己种的印加果油酸价只有0.2到0.3，酸价就是油品新鲜度的指标，越低越新鲜。要想吃到最新鲜的印加果油，李升堂决定必须在台湾亲自栽种。5年前，毅然决然拿出500万退休金，回到故乡美浓当老农，完全不顾妻儿们的反对。退休的不好好说，很自在过退休生活就好了，为什么还要忙这些东西，把自己搞得那么累，连我都拖下水。哪有啦，你进来了。他当初你有一次劝退他吗？有，一直劝退他，结果到最后没效啊，讲不听啊，孙子也都说这个讲不听的爷爷啊。所以我跟我老婆讲，跟我子女讲，老爸不会拖累你们，我自有盘算，所以请你们放心。仿佛解开麻花卷般，被根腐病入侵的印加果树，从根部开始全都干枯。李升堂说，这是他身体力行后遇到最难对付的大魔王。那一片你看枯死很多，比较低的地方就是比较容易积水。至今他仍旧束手无策，只能一一砍掉重练。小树苗快快长大。从育苗到最后的收成得耗时8个月，每个月果荚的产能多达900公斤。我搬到仓库去。哦，收获不少。你说吧。李升堂也把退休的妹夫找来从事农活，仓库里满满都是采摘回来的印加果。剥壳前就要晒，要够干它才剥得开来，因为它果荚很硬、很硬、很坚硬。难不成这些数以万计的印加果荚都得一颗颗人工去壳？李升堂说，为了把产能发挥到极致，他索性买了一台脱壳机。脱壳后不计其数的果实仿佛在长长的伸展台上全身舞动，不到一会儿，这些去除黑色种皮的白籽就是榨油的原料。这个机器的效率大概是人工的5-6倍了。尽管机器一天的产能可以把100公斤的果荚脱壳成30公斤的白色果实，但光是要把里头的瑕疵洞一一去除，可就让两位七旬老爷爷伤神又费心。挑豆也是很费时间，很费功夫啊，哎，也很费眼力，对不对？哎，没错，对老人家来讲啦。榨油前不但得把印加果豆用过滤水全都洗净，接着再用脱水机把豆子水分完全沥干，才能进行下一步的低温烘焙。太高温我们会造成我们的 Omega 3还有维生素 E 会破坏，在低温我们不高于100度以上。好，那
为什么要有温度呢？因为印加果的本身就是含有生物碱，好，生物碱是人体吃下去是会有一些不舒服的感觉。白色的印加果豆透过机器会先变成浑浊的黄色出油，等到过滤后进行冷压出榨，才会滴出晶莹剔透、带有金黄色泽的印加果油。我是工程师李的，我可以做到800瓶、1000瓶，但是我们目前我们销售量只有达到200多出头。李盛堂说，印加果油之所以滴滴珍贵，全是因为出油率只有33%。但最让他百思不得其解的是，从采收到榨油一条龙的生产，他不但亲自把关，还得到国内外3项奖章和认证，但始终乏人问津。万念俱灰下，他只好拉下老脸，带着自家产品四处奔走，北中南跑啊，去展场，去食品展，大型的、小型的、中型的，甚至美农湖的摊商摆地摊，我们也去了，哦，带着老婆，哦，那要说被你拖下水，是啊，所以我就感到很愧疚哈，退休两个退休的老人，哦，还去摆地摊，哦，所以这个是有一点心酸啊。新鲜的印加果油不但色泽透亮，没有油耗味，它也跟橄榄油一样不适合高温油炸，只要简单烫个青菜或面线，再淋上一点印加果油，吃起来口感温润，又带点清香甘甜。若是把美浓在地产的米法棍沾点印加果油，让上头的孔洞吸饱油，面包依旧绵密松软，爽口不油腻。讲不听，你的晚餐来了，吃了晚餐哦。这是面线吗？是啊。里面加我的油醋，印加果油的油醋酱啊。这是蒋富厅自己研发的哦，所以你要多吃哦。我请妈买蒋富厅货嘛。哦。哎呀，哎，还摆位蒋的厅啊。即使被太太冠上蒋富厅的封号，不服输的李盛堂继续朝着目标向前迈进。酱油试试。仿佛实验般不断调配修正配方，李盛堂说，他们最新研发的印加果油醋酱灵感其实是来自于他对超商的生菜沙拉情有独钟。细心的去看它的营养成分，它的油醋酱既然有10几20种添加物，不是说不健康了哈，最起码它的添加物是对身体是某种负担。凭着一己之力，两个退休的老顽童用心推广在台湾落地生根的印加果，人生下半场的游戏人生继续上演着精彩戏码。欢迎回到台湾真善美，台湾豆浆市场规模高达40亿元，看好市场成长的空间，越来越多人加入战局。林荣造更是提早在30年前就看好有机食品潜力，开始生产有机豆浆，但初期接受度不高，产品面临滞销，连员工也质疑他的决定。但随着民众重视食安，逐渐打开了市场。现在他的豆浆不止卖进各大有机通路，还外销到中国大陆、香港、澳洲等地。一个个长形的塑胶瓶自动排列成整齐队伍，准备真空充填。充填前，机器夹住瓶口翻一圈跟斗，先帮瓶子洗澡，接着再用悬吊式机台将豆浆注入瓶内。充填完成的豆浆自动悬上绿色瓶盖后，还要再清洗一次，喷掉异物，让铝箔封膜更确实。整个充填过程都在无菌室中进行，要把生产中可能受到的污染降到最低。我们的机器是3机一体的，啊，从洗瓶、充填、悬盖，传统式过去是一台洗瓶、充填、悬盖，它中间再经过输送带，当然中间就有些微的污染，啊，我们3机一体就准确度会好。而且我们这个又是悬吊式的，悬吊式的就是比较新的机台，一般过去的是用
重力是怎么顶上去的，那个有时候就会比较容易有出品质问题。哎，那我们进来这个人员管制都是都这算是管制区，所以人员都不能随便进出的。严格把关每个生产环节，宜兰这间豆浆厂每个月大约生产20000箱60多万瓶的有机豆浆，是国内前三大有机豆浆厂。我们每分钟的产能的话，哈，每分钟可以到200瓶。过去其实包括我们过去也是也有加一些添加物，但是因为我们观念一直在改变，所以我们尽量把添加物降到最低，甚至于没有，有机就是没有添加物。一瓶瓶纯浓的有机豆浆，背后有着林荣照30年来对有机生产的坚持和理念。原本他做的是梅子汁，因为茶饮料兴起，产品生命周期缩短，销售量衰退，他想找一个新产品取代。国外一些报道关于有机的部分，很早就他们在推行了，只是我们国内人对这方面的概念比较不足。你刚好有朋友他开了几店哦啊，所以在这方面就是大家互相沟通，觉得还不错，这是个未来方向，所以就从有机的豆浆把它切入。当时有机观念还不盛行，民众买豆浆大多到传统豆浆店，但林荣照做豆浆却反其道而行，用现代化生产设备，还锁定门槛较高的有机豆浆切入，所以从原料选用就很讲究。加拿大进口的有机黄豆磨豆前得先清洗，再用宜兰地区的矿泉水浸泡5到6个小时，再以不锈钢刀高速磨浆。磨豆一般过去都是用传统的石磨，就用传统在研磨的方式，但是它研磨它就是有孔隙，我们怎么洗都会不干净啊。后来我们是用高速的刀子把它那个磨完以后，经过滤网过滤出来，那品质会很稳定，而且清洗很非常好清洗，都是不锈钢的。接着用日本引进的拧干机高速离心去渣，但光一道去渣还不够，为了追求更细致滑顺的口感，得再经过另一道振动过滤。我们为了确保口感，就是让消费者喝起来的感觉会更好一点，我们又把这个把它滤更细一点，那个用滤网，振动滤网哦，把它再滤掉。消泡我们也没有用消泡器，那消泡器其实也比较不好的东西，有单纯加糖而已。煮好的豆浆可不是直接就能装瓶，还要经过抽检确保品质，主要检测那个酸碱值、糖度，还有那个豆浆的浓度。酸碱值就是我们要判定说它有没有在过程中有遭受污染到了，如果 pH 降低的话，就是酸碱值降低了，就是有稍微的受污染了。投资大量资金引进自动化设备，打造现代化的工厂，好不容易生产出来的有机豆浆却乏人问津。刚开始做的时候，第一，我们就是做个一桶，我们所谓的一桶，我们调配桶一桶，大概是100多箱了哈，100多箱就试试看嘛。结果一卖，半年才卖完，等于一年才做了200多箱啊。太早切入市场，产品卖不掉，连员工也开始质疑他的决定。那我们的员工就说：“哎，老板，这个这样做有意思吗？还要继续做吗？”我说：“做啊，因为这个是未来的趋势，而且我们的客户已经有人接受，有人卖了，你不总不可能没有货给他。”即使不被看好，也丝毫没有动摇林荣照走有机路的决心。我是本科的嘛，所以知道这些一些添加物、一些农药、一些化肥，对人体是很多不好的东西。但是短期看不到，但是
长期累积下来是就是不好的。他不断灌输员工有机生产是对健康好、对环境好的观念，逐渐获得认同。加上外销市场和内销通路也慢慢打开，销售量终于有了起色。很幸运，第二年就成长到10倍了、啊，哦，就2000多箱了，将近3000箱了，哦，啊，第三年就10000多箱，就是要慢慢起来。虽然看起来是贵一点，但其实它是有那个价值的。要维持稳定的品质，林龙照很重视管路的卫生，每天都得花4-5个小时清洗设备。我们就是前面越干净，出来品质会越好。啊，整个过程中就使用原料，使用那管路的清洗，啊，人员的教育都非常重要的。好，好的源头出来才会好的结果。注重每个小细节，一直在有机豆浆的生产制造默默耕耘的林龙照，更是率业界之先，在2008年取得有机农产加工品认证。农委会的那个官员说，我们中华民国第一次有机加工认证在你们这边产生了，所以我们拿到1号，全国第一家。安心下来，我们就比较有保障了，我们就比较有信心了。就我们在推的时候就不会说，哎，你假有机，我也可以跟我卖一样。取得有机验证等于打了一剂强心针，林龙照也获得来自超商龙头的大订单，市场知名度大为提升。他找来下的单非常大，那我们一年那时候卖10000多箱，他一单就卖要我们下一万多箱，一单。结果我们就想，怎么可能？因为你的消费目标群不一样啊。结果他要10000箱，我们跟他做了6000箱，我怕因为他销量没那么多啊，就做6000箱，就一个礼拜就没有货了，还被他骂死了，然后又追加一档，然后那次就销了20000多箱。随着有机观念的盛行，销售通路逐渐打开。经过20多年的努力，口感细致柔顺、豆香浓郁的有机豆浆已经迈进各大有机通路，外销占比高达70%。销大陆、香港、澳洲，我们也是国内卖到大陆是第一家有机的，也是现在唯一的一家。但市场一旦打开，其他业者也相继跟进，推出相同产品，瓜分了既有市场。看好网络的力量，老字号的豆浆厂也要与时俱进，开始在社群网络上直播卖豆浆。Hello， 脸书的朋友大家好，今天临时就是做一个小直播，临时插播，特别跟大家推荐我们的无糖黑豆乳跟无糖豆乳这两款怎么喝。很多朋友问我怎么喝，那我来告诉大家怎么喝。面对镜头大方分享产品资讯，她是林龙照的媳妇林元欣。原本是上班族的她，为了让网络族群更了解有机豆浆，只能硬着头皮亲自上阵做直播。只能做啊，因为大家都在做啊，我们不能不做。我们其实一开始我也会觉得，就是只要到礼拜二，譬如说礼拜二要做，我礼拜一晚上我就睡不太着，因为就会有点紧张隔天要讲什么。对，但是前面一两次就是会比较 NG， 可是后面我觉得我们就是后面这几次都是蛮就是反正就是放开去讲，就聊聊天，帮忙打理工厂大小事，拓展外销市场。看着公公做有机豆浆一路以来的辛苦和坚持，也成了林元欣不断前进的动力。像他对于有机的部分就很坚持，一定就是要继续做下去，即便很困难。他的坚持就是要做出好的东西，能吃的东西。他就是觉得再困难都要走下去啊。对，这就是他啦，因为他有这个坚持啊，所以我们才一路走到现在。在不成熟的市场里当一个先行者，注定是孤单辛苦的。但林龙照没有退却，在有机的道路上，他坚守自己的信念，在时机来临时，终能成就丰硕的事业。欢迎回到台湾真善美，持香膜拜，在庙宇文化盛行的台湾，蕴含着文化传承意义。
连锁金香店老板郭明义堪称麦香翘楚，从台湾制香业鼎盛的年代到如今现代人生活习惯改变，上香频率没有过去频繁，加上环保意识导致对香的需求降低，不过他的金香店还是可以逆势成长，一年创造出上亿元的产值，他究竟是怎么办到的？来看他超过30家的连锁金香店王国。一支香来讲，它代表是一体三位。什么叫一体三位？一代表是烟，是代表是过去，燃烧时是现在，无烧就代表未来。过去、现在、未来，这一炷清香可以是向过往亲友传达思念的媒介，也可以是向诸佛菩萨祈求现在、未来得以平安顺遂。因为人是在改变嘛，啊，香品你嘛是要得调调去改变嘛，哦，比如说哦，环保香，哦，还是招财香，还是除障香，因为以前人拜拜纯粹是哦敬天祈福而已嘛，啊，现在拜拜跟过去不一样了，哦，他还会对自己能够招财的部分，还有发财，哦，还有除障辟邪，哦，还是天人有机的。时代变迁，可是我知道社会的脉动在什么时候地方，我一直在比消费者更早去了解世变的需求。郭明义踏入制香业将近30年，30年间他经历过这个产业曾经的辉煌，有大家都马尾摆啊，无掉马尾摆，因为他觉得以前是足好谈嘛，啊钱足济嘛，啊大家是觉得心情足好呀，哦，啊希望供佛啊供用，他觉得是很大的一个目标啊，啊钱足济啊，生意足好做诶，因为迄阵是突发的市场啊，大家都是突发上本来的这个产业本来是一个是足传统、足保守的商业嘛，托大家迄什么以后，哎呦发觉。这行业最大的转捩的地方就是大家乐。我们讲一个月的时候，大家乐一个月可以营业到多少？营业哦，只有我一个人而已，一个人我就去跑业务，自己运送，以前营业一个就可以做好几百万。那是个台湾前烟角木的年代，因为景气看好，民众舍得花钱，这个制香产业也跟着赚钱。无论是像卖香的郭明义，还是做香的梁有道，工资我管啊，因为你劳动的物件，你艰苦的物件，工资你管。我记我以前阮爸爸做板模吧，伊的薪水比我低的啊。这你老子刚刚在话题。比一般的靠几百块吧。以前做班模，他就伫咧30-40年前做班模，一工他伫咧2000嘛，阮就2000几啊，然后伫咧2000-2500左右吧，还好啊。一般以前咧学拢爱3年嘛，3年。爱3年就。嘿，阮以前是学3年啦，啊，阮哥用一辈是3年，4个月，都加4个月。虽然得花3年时间才能出师，但梁有道还是选择当个制香师傅，只是要做出好香，看起来简单，实际上却不是3-2-3就能做到。原本伊底个是内底无物件，白白一支，伊就是爱先拍底嘛，拍定黏啊底，黏啊底了，还佫涂发泡水，涂香去是先香嘛，香了变做。头前安尼嘛，爱买个牛卡发达哩尔嘛。这种东西哦，有的东西就是说起来很简单，可是做起来很难。从泡水、揽香角、晒干一支香的完成，至少得花5-6个小时。如果遇上临时大雨，就得立刻冲出，把晒着的香收进室内。整天坐下来，全身都是灰，除了辛苦，实在找不到其他形容词。所以梁有道说，他大概是全台湾最年轻的制香师傅，可他今年也超过50岁了。一如这个制香产业的未来，让人有些忧心。没人爱摆，咱来做较好诶。人会对咱迄落啊，
人无咧摆，咱摆倒啦。保庇咱较少人，就会较紧发。讲安尼是，啊，伊拢唔摆，就换咱摆。周中林的玩笑话点出了这个产业的危机。的确，现今到庙里参拜的年轻人，不像过去长辈只要遇到农历初一十五便会到庙里上香。现代人生活习惯改变，上香拜拜频率也不若以往频繁，拜拜人数减少，需求量降低，无论手工制香还是机械制香，都要面对相同问题。制作跟手工差不多啦，哎嘛是哎有巧料啊，啊最大的无同的就是机械射出的和手工的，手工的当然较甜，机器射出的伊的味道比较浓，较高啦，啊伊品质较好啊。先稳定现有产品品质，下一步便是针对不同需求做出不同类型产品。同样是香，要根据不同层级的客群达到市场区隔。我们开发这一个系列里面就好几种香，比如说，环保香就，新山的环保，老山雪城上雪城，檀香，惠安，就一个品相就很多种，因为，消费者是无同款消费能力嘛，不过伊嘛是买块环保品嘛，不过你要无同款地域，可以达到你的需求嘛。说起卖香，郭明义堪称这行业的翘楚。他出社会第一份工作就是专卖香的业务，四五年之后自己创业开店，卖的还是香。他找来手工香、机械香的师傅，量身打造品牌。一般人觉得讶异，只是拿在手上几分钟的香，为什么还要有品牌概念？郭明义说，因为燃烧后的烟会不会刺鼻、熏眼睛，闻起来会不会呛、会不会不舒服，都会影响民众再次购买意愿，所以单靠批发香，郭明义就站稳了脚跟。不止如此，他还建立了全台湾第一个专卖拜拜用品的连锁金香店。我的理念一直开发新商品，啊，行销给传统饮店嘛。啊，因第一点接受程度不高啊。啊，第二点来讲嘛，因无种客户嘛。啊，第三来讲，伊对这新饮店比较陌生嘛。啊，我当时我想讲，哎呦，我要客户帮助，干脆我想者讲，我家己来开一间啊，是较现代的量贩店，啊，在经营，啊，好取个品牌，又不一样的。与其交给一个不懂自己产品特色的下游贩售，不如自己亲上火线讲解，确保每一项开发的新商品都能传达到消费者耳里。第一单线的金融料以来源的香品，没有像我的产品杯那么多。它规格、它的品类的品相。做的你觉得你干嘛叹为惊奇？怎么有那么多的商品？因为我的执行力足够，我做代志，我想得到，我一定马上做得到，不管做丢跟卖，我绝对不会后悔。只要准备过几次拜拜的东西，那么就会深刻体悟，可以一次买齐香、金纸、蜡烛，还有各式用品的方便性是多么重要。而且光是香的品相便超过500种。这七人香吼，这是最爱拜神明的，因为看较庄严，啊较长，啊所以讲哦，拜神明来讲哦，安尼神明会搁较好，吼。啊，标价的这顺序是？这七三，七三是咱大众吼，拜祖先啦吼，啊伫庙一般大部分拢是拜用七三，因为这两种香来讲，伫门公庙的拢有起，伊是用介个。七三会使拜。是拢会使，对，是。需求吼，啊，对。当烧香的需求碰上环保问题，郭明义也得跟着市场改变。这个七寸你那看，这高级，对。啊，不过这拜拜种庄严嘛，吼。啊，不过我虔诚的心，吼。啊，来点香啊！我空间就是不会很大，啊嘛是有点香，代表人的心跟上天诸佛菩萨跟一方亲，就达到一种被感应的地方，被感应的地方。
碱香与空污问题的结合，让制香业开始革命，从长度粗细着手，传统信仰的坚持也得与时俱进，一如制香业不能一成不变。因为未来是疫情啊，肯定嘛，这金抓的，这已经顾好有时代的需求，那这样其实也做成一个平台啊。啊，搞完专业的竞争优势，就是我们香品，比如说做生活化、休闲化跟年轻化。什么叫生活化呢？我改做蚊香，那艾草来做蚊香，休闲化物件，就是生活卧香啊、盘香啊，因为这是一个心灵疗愈的市场，很多人呢在家里喝杯茶啊，打个坐，他坐下来能够达到宁静祥和，这么是一个市场嘛，啊，哥主要是爱年轻化，因为什么？因为这样未来的我们的客户，他的淘气就是越来越有效率，绝对袂当做成中高的物件。生命都会有危机，如何在山重水复疑无路中找到柳暗花明又一村的可能，考验着经营者的智慧，也让外界看到传统行业生生不息的续航力。